现在我来说一下我是如何领到1年的 GPT Go 会员以及1年的 Perplexity Pro 会员的。这两种 AI 工具的高级会员套餐都是1年的有效期，价值呢400多美金。如果大家需要的话，千万别错过，轻轻松松就可以帮你省下数百刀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王，欢迎来到 AI 工具。本频道专注于 AI 工具的测评与自动化教程，旨在帮助你高效使用最新的人工智能效率工具，解决生活和工作中的实际问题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影片是我是这样领到免费1年的 GPT Go 会员与 Perplexity Pro 会员的。视频开始前，首先感谢零度解说无私的分享，把这么好的机会带给大家。我本人建议大家在领取这2个会员前呢，先注册3个账号。第一个账号呢就是 ChatGPT 的账号，第二个账号就是 People 的账号，第3个账号就是 Perplexity 的账号，将会非常的顺利。第一个就是免费获取1年的 GPT Go 会员。ChatGPT Go 简称 ChatGo 是 OpenAI 在2025年推出的一款轻量版的 ChatGPT 订阅计划，定位介于免费版和 Plus 之间，主要针对印度、东南亚的新兴市场。免费版 Go GPT 4.0 完整版支持 DALL3 PDF 基础表格分析，约4.8美元。GPT Go 的主要功能：多模态能力、文件与数据分析、代码与学习支持、本地化体验、可扩展性。什么叫 Go？ 为什么叫 Go？Go 表示轻量、随用随走、快速上手，让更多发展中国家用户体验 GPT-4 的能力。类似的模式可类比为免费版、Go 版、Plus 版以及 Pro 版。哪些人适合用 Go？ 学生、自由职业者、小企业、创作者、教师。整个过程呢分为4步。第一步呢，最好注册一个 GPT 新账号。第二呢，就是印度银行卡直通。PayPal 呢，最好在右下角切换到法国。第3步，绑卡。第4步，记得如何提前取消，防止扣款。因为这个 GPT Go 会员的1年优惠套餐它主要是在印度地区推出的。只要将这个 IP 地址切换到印度就可以使用。如果没有的话，零度老师呢给了一个 VPN 插件，大家可以试一下。OpenAI 宣布，从2025年11月4日起，在印度地区，用户可获享 ChatGPT Go 免费订阅12个月，地理位置必须为印度。包括新用户、当前免费用户以及符合资格的现有 ChatGPT Go 订阅用户，必须添加一个支付方式。在促销期结束后，如不取消订阅，自动扣费。它虽然是免费但是必须添加支付方式，且若不主动取消，免费期结束后会自动收费，用户要留意。免费期结束后会自动收费，用户要留意。促销仅限印度境内。就目前的官方说明，免费获取 GPT 会员套餐的话，是需要符合以下3个条件中的一个就是可以的。第一个就是新注册用户，第二呢是免费用户，
第三呢是状态良好的 GPT 订阅者。如果你没有注册过 GPT 账号的话，那么用下方的 GPT 注册地址来注册一个新账号。如果现在的账号是一个免费账号的话，也是可以的，前提是呢没有开通任何的会员的套餐。我这个账号呢，在早期的时候啊，也是零零星星的开通过这个 Plus 会员，现在是不能使用的，我就把它注销了以后啊，又重新注册了一个。重新注册一个是一个最稳妥的方法。当你登录到这个新注册或者说是免费的 GPT 账号以后啊，需要把我们的 IP 地址切换到印度。打开它，进入以后啊，到这一步大家千万不要着急，千万不要立即点击上面有个升级之购，到时候会出错的。因为目前这个免费12个月的试用套餐，你如果是绑定 PayPal 的话，那么需要在右下角把这个印度节点啊切换到法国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有印度信用卡的话，你就直接点击上方的购是可以的。如果没有印度信用卡，建议呢把下方的印度地区啊改成法国的，因为只有在法国地区它支持绑定 PayPal 账号。修改完成以后啊，它上方仍然会显示当前的套餐，总费用仍然是0元啊，也是完全免费的。如果你没有 PayPal 账号的话呢，可以自行注册一个，下方呢我提供了一个 PayPal 账号注册的链接。它也是完全免费的，你用自己的邮箱去注册，大陆的 QQ 邮箱可以注册 PayPal， 也可以注册 GPT， 都可以使用。当我们把这个地区改成法国以后啊，看一下这个购套餐都有哪些功能。对热门功能的扩展访问权限，对 GPT Go 扩展访问权限，扩展的消息和上传的限额，还有扩展且较快的图片生成，更全面的记忆和背景信息，有限的深入研究，还有项目任务和自定义 GPT 都是 OK 的。这个套餐是12个月的，是不需要支付任何的费用的。切换到法国以后呢，它就会在右侧这个支付方式这里出现 PayPal 的选项。当然说了，你如果说没有切换到法国地区的话，你是看不到这个选项的，只能通过银行卡或者说是信用卡来进行激活。如果你跟我一样切换到这个法国地区以后啊，它就可以使用这个 PayPal 账号来进行绑定。这个账单地址的话呢，你填你自己真实的账单，或者说随便填一个印度地址也是可以的。选择你绑定的一个 PayPal 账号地址，哪的都行，我的是中国的。登录一下，稍等一会儿。它上方呢就是显示了你订阅的 GPT 购会员了，在左上方这里它就会出现 GPT-5 旗舰模型了。在左下方有一个图标，我们点开这个图标，有一个设置里面有一个账户，它告诉你
这个账户呢是 ChatGPT Go， 你享受呢100%的购优惠，你的折扣套餐将于2025年的12月9日续订。感谢订阅 GPT Go， 你的Go套餐包括对 GPT-5 的扩展访问权限、扩展的消息和上传限额、扩展且较快的图片生成、更全面的记忆和背景信息、有限的深度研究、项目任务和自定义的 GPT。大家千万要记住啊，你的套餐折扣将于2025年12月9日续订。这个地方啊，右侧有一个管理，你打开这个管理，这个管理里面有一个取消续订。你到明年的时候啊，你不要忘记取消订阅，这样呢，他就不会收你的钱了。这个 GPT Go 套餐啊，它是每月续订一次，但是它是不收费的。你只要在到期之前把这个会员套餐关闭就可以了。在设置中心找到账户，然后找到管理，在明年的11月7号之前，你的是几号我不知道，取消订阅就可以了。现在呢，如果说你不需要印度节点了，你换成其他的节点也是可以的。印度节点了，你换成其他的节点也是可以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说第二个，我是如何呢免费白嫖价值$200的 Perplexity Pro 会员的。先打开我留在下方的链接，打开这个免费的订阅套餐的地址。如果说你用的以前的账号啊是不可以的话，不可以使用的话，我建议你呢这个注册一个新的。它默认是英文的，翻译成中文过来看一下，它上方有说明哈。这个 Pro 套餐呢，它是 PayPal 用户专享的。这就意味着你必须有一个 PayPal 账号才可以。所以说一开始呢，我就建议大家注册一个 PayPal 账号，你只需要关联你的 PayPal 账号，选择有效的付款方式，就可以免费获得1整年的专业版会员资格。这个优惠活动啊，将会在2025年的12月31号之前结束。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，就千万不要错过。你只要在2025年的12月31号之前开通这个免费的套餐，就可以免费试用12个月，到时候提前取消就可以了，也可以随时取消。它不会强制捆绑。你登录一下你自己的账号，如果你没有账号的话，你可以通过谷歌啊、苹果啊，或者说自己的邮箱来注册一个免费的账号就可以了。因为我之前已经注册过了，我就直接登录了。它会显示连接你的 PayPal 账号，你点击这个 PayPal 账号这个图标啊，登录一下我的 PayPal 账号。这个 PayPal 账号不管你是海外的还是大陆的，都可以登录一下，同意，就会出现12个月的免费的 Pro 会员套餐。查看你的订阅详情，并确定开始使用。目前计划是 Pro 会员，免费计划是12个月。下次收费是2026年的11月9号，你只要在明年之前，也就是说2026年的11月9号之前取消这个套餐的话，就可以免费使用1年。当你开通以后啊，你就可以使用更高级的功能了，目前就是专业版的了。
然后下方呢有这个专业版的权限，然后查看计划，选择你的计划，这是个个人计划，专业版$20一个月。套餐中的引用数量增加10倍，可使用 Perplexity 实验室无限制的文件和照片上传，对 Perplexity 的研究和扩展访问，图像生成，对视频生成的访问有限，1份订阅，专享 Pro 福利以及更多的特权。这个上面有个账户，这个账户里面有一个感谢你的订阅 Perplexity Pro 有一个管理订阅，大家打开这个管理订阅，它的计划呢是 Perplexity Pro 免费期是12个月，下次收费日期是2026年的11月7号。这个左下方有一个红色的取消订阅，大家记得啊，这个免费期是12个月。它是不会收你的任何费用的，你一定要在明年11月份的时候记住你的日期去取消这个订阅，它是不会收你的钱的。今天视频所用的全部资料呢，我会把链接放到视频的下方。